它这个没有，还没有用是吧？这个屏幕还没用。我们这套筒有个定位的，每次贴的板都是同一个位置，放在机器上应该同一个位置，但是呢套准了就差一点点，就前面那个口。对，每次都对的，大家就是这个口吗？是吧？对，这个固定位置，这样的话减少浪费。真的要撕掉的吗？啊？这里要撕掉的吧？啊。哦，他那个没撕，我也不知道。他这个不是。我也第一次看这个。啊？我也第一次看这个。就是他楼下的错。这个机器是专门厂家做的，就是我们用的。哦。哦，它没有个插口。